甚至要求尖兵手拿摄影机前往搜寻。为顾及安全，远方仍有工作人员跟随，只是镜头下竟然出现了令工作人员措手不及的画面。你看这个，就在那个什么，你刚刚说有一个东西在那边晃动。对，又来了，我有看到。你看，你有没有看到画面？有。DV8 是否真的比大机器更容易捕捉到特殊影像呢？接下来让我们再次放慢这段影片，并请电视机前的观众一同仔细观察。对对对，啊，那快乐快乐动，是有风吗？有没有动得很异常。哎 ，Oh my god！ 对，等一下，我哦 ，OK OK， 一跑就不见了，是这里吗？对，这里对不对？对。就是这一层，可是不见了。就是我们刚刚看到，你看这里的窗户。这里是哪？这里是厕所吗？还是办公的地方？不知道哎，看一下。看一下你。你听到什么？有人在里面。对对对，我们去啊啊！这里。尽责的尖兵沿路搜寻，不但要忠实记录眼前的一切，更要克服心里的恐惧前进险区。他们又将遭遇什么状况呢？我们说，哎，我在这地上我踩到什么？树叶，树叶。还好枯掉了。哦，软软的，好恐怖哦！看一下，看一下，啊，什么震动？什么震动？你撞到了是不是？是吗？看一下里面有没有人？对，没有，没有。看一下，没有。拜托，哦，不要吓我们，对不起。啊，后面是通到哪里啊？不知道。哎呦，这样子好了，我们这样看。哎呦，好恐怖哦！我帮你照。好可怕。没有人。没有了吗？先看一下。哪里？我先走。哪里吗？哦，我的天哪，这里好恐怖哦。哦，我也吓死了，这里怎么那么恐怖啊？哎，天哪，来看一下啊！这边，啊！哇，好大蜘蛛哦！啊！快看，我的天哪，好恶心哦，不敢进去了。啊，浴室哎。小小的厕所因为隐没在蔓草之中，显得更阴森诡谲。随着声响，尖兵们有了新发现。哪里？好大的空间，那是什么？知道哎，这工厂太大了，看不到。哪里？这边小路吗？这里啊，这里有草，小路，我可以，我先走。小心啊！这个地方是哪里啊？不知道。地下有很多卡。哪里？地上，你看地上，我刚以为是很多。成对的电话卡，可是又不是，对，好像是牌子。你把它捡起来看一下。OK。啊，你有没有听到声音？有。什么声音？在哪里？这是。远方的狗叫声持续不断，越让人觉得心慌。警员们慢慢接近厂房内部，也将发生更出乎意外的状况。是干嘛？不知道。一路通到工厂里面。对，我们走。看一下，你打一下窗户。OK， 完全看不到，没有哎。我们接下来看，进里面看一下好了。看一下，我们走过去，这里越来越感觉好像是那种，哎呦，好，我的脚都陷进去了。Oh my god， 那我觉得我们啊，天哪 ！Oh my god， 等一下啦。什么？我觉得好像已经到了那个
我们应该是到了那个当时那个爆炸的那个锅炉的案发地点。你下次先照一下，你看整个都烂掉了。对，我们下面还烂得非常的严重。好，我们大概已经到了。好了，这段画面呢，可能摇晃的非常的激烈呢，害大家看的人呢相当的辛苦。那博真，你来批评一下，Amy 的摄影技术究竟如何？我觉得很好啦，因为毕竟我们都不是专业的摄影师，而且你要在那种很害怕的状况下要啊好害怕，那要赶快拍，真的很强哎。为了能够让他们害怕，还能够赶快拍。制作人还拿胶带把那个 DV8 缠在手上，就怕样子哇一下 DV8 摔坏了，那可是要花钱买的。对啊。可是我们刚才看到 Amy 在拍的时候呢，在两个门的地方重播一次画面的时候，仿佛出来一个影子，对不对？对。可能是袖子啦，或者是头某一部分，为了要偷看，让探出来一点点，一看。又再缩回去了。对对对，我们看到大概两三次，我从那个镜头里面看了。对对对，然后那个裴应该有看见。我常看见，我就说，哎，拍没拍到？哎呀，好可惜，怎么样？你知道吗？其实我们最猛的地方是在那个厕所，因为我感觉那个厕所非常非常给我不舒服。我们是那种很害怕，然后到最后，尤其是厕所另外一个地方，那真的我跑第一啊！我知道，我们感觉出来已经害怕了，真的很恐怖，因为我已经感受到，然后我们拍摄的时候还是这样拍摄。你要不要看？不敢看，先拍这样子。Amy 还这样，我是拿着地方说，快点，赶快门打开这样看，因为很可怕，真的。真的，然后我还努力想，看有没有什么东西。那叫什么不对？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其实我们很多次外景都是DV8 就是 DVR 拍得到东西，可是大机器就没有拍到东西。那老师为什么 DV8 好像比较能接受到这方面的磁场，是不是？其实最主要是因为它现在我们大部分用的这个 DV8 都有夜视功能，对，在夜视功能里头，它可能会有所谓的偏光，这个偏光有时候会拍摄到我们视觉光里头比较没有不容易折射的这个光影。我们常常在讲说人哦，为什么它能够立体哈？我们可能能够在镜头下面很明显的呈现，是因为人在透过这个光线折射之后，因为它有实体，所以它有完整的一个折射出来。可是。如果灵体去掉了肉体之后，那么这个只有剩下这个物状的这个一个能量来说的话，光线一般的光线透过它之后，可能就这样穿透过去，它会拍不到。可是因为它有一些镜头，像我们这种有所谓的偏光偏某一方面的光线的时候，它偏光镜里头比较容易拍摄到我们所以一般视觉上面看不到的东西。其实常在想一件事情，就是说等灯光都暗掉的时候，我们的视觉所那个汇集到的范围就真的只是这样子吗？后来结果我来规划里面就是得到答案，就是不需要光的时候就可以拍到那么多可怕的东西。没错没错，对，好了，你们两个刚才讲说是之前听制作人跟你们描述整个环境，你觉得爆炸很惨烈，后来看到了锅炉炸出来，你们觉得很惨烈，但是到底有多惨？刚才在你们厕所看那段影片的过程当中，谢老师就自己从后面跟我讲说，真的很惨，什么事啊？我说老师，老师，其实中间有夹杂有男生声音哎，我刚才我说老师为什么很惨？老师为什么很惨？老师，因为就是你们刚刚听到那中间有夹杂男生声音的时候，你们在拍的时候，我有看到那个男孩子的脸。那不过因为炸得太惨了，那个整个脸都已经支离破碎，烂掉了，哇，很。看起来很恐怖，你看老师的表情。所以其实刚刚我们看到那个黑黑的那个地方，有点像侧脸上探出来那个，事实上它可能只有半边脸而已。对，那所以这个东西呢，就是我没办法解释的，因为是个不谋而合。你们在现场拍到的东西，到现在为止你们才讲出来，有听到什么什么声音，对不对？老师在看影片的时候，他就已经在婆真的背后跟我讲，真的很惨。可怕，所以两边都在一起，让我不得不相信当时的过程真的是那么严重。对，不过还好我们没有那个亲眼看见，不然只是觉得说他真的好像有在我们的四周围，而且冥冥之中我们就是已经要进入到那个真正的就是爆炸的地方，对，所有的锅炉全部都在那里。对，可能是因为那三位邻居的朋友心存善念，
我都已经炸成这样子了，算了，不要让他看到吧，否则把这两个小姐吓坏了，以后多不好。人家心存善念不给你看到，你不相信的话，下次小敏去，说不定小敏就看到了。神经病。好了，到底现场炸得有多惨？接下来呢，我们就让他们两位呢来单独的做一些淋雪的实验，看看他们能不能够拍到一些让大家能够震惊的画面。我们马上看看下一段《灵异最前线之魂飞魄散》。在锅炉废置的地点，我们发现了整片已被炸毁的墙壁。尖兵开始前进二楼搜索。因为它整个这个楼梯都是被那种杂草盘住的，你看，对，连扶手的地方非常非常多。你看那扶手有多细，只是铁栏杆而已。可是你看它整个扶手却被那个杂草，对，我还以为是一片墙壁的感觉。小心点哦。不好意思，我们现在是走到它的半层楼的地方，我们现在继续往上走。不好意思啊，你看整个楼梯全部都是被那种藤蔓攀住了，包括这边也是。啊，小心小心，大家小心，真的。而且它这个楼梯很小又很陡啊。这是二楼，对不起，我们进来看一下好了。这应该就是我们刚刚看到，从外观看到对爆炸的地方。不好意思，在这里。哇，对，你看，都废掉，然后地上还有这种管子，这个管子应该是那种他们在那种，应该是他们在工作的时候用那化学溶剂中间相接连的头那个管子吧。不好意思哦，你看这里还有另外一个很大的一个桶子啊，不好意思，对不起。好像有那种男生在讲话的声音，而且不止一个，是一个以上。听到脚步声，小心点，小心点，听到脚步声。对不起，我们来打扰了，不好意思，我们刚刚一直听到脚步声，不好意思。你们要小心点，因为这是爆炸的现场，所以地上非常的凌乱。不好意思，你看，这个应该也是他们那个里面应该是有一些原料吧？啊啊！怎么了？那地上突然发现一个声音耶！对不起，到处都有声音，小心一点。你看，这些工人由于大型器材都设置在二楼，外景队越接近锅炉，外现象也越不可思议。这些会是另一种暗示吗？对不起，不知道是什么。什么声音？震动！快看，又停下来了。刚震动，刚那桶子在动，在晃。对不起哦，不好意思，看一下。没有哎，这是锈掉的桶子。看一下，里面没有东西。没有。不好意思，啊，对不起，所以这应该是他们的工作室间呢，那种像那种厂房，他们有把所有该维修的东西应该都放在这里。小心地上玻璃哦，你看还有这么大一条绳子是断掉的，好不寻常哦。然后这是他们操作的机器，都烂掉了，爆成这样了。对啊，这怎么真是？怎么会这样？对不起，我们越走越热，越进来越热。对，小心一点哦。啊？好，等一下，你看这里。哦，我这什么？它有一个洞哎，通了好下面哦，看不到下面是什么，而且蜘蛛网都结满了。不好意思，这个洞好危险哦，大家小心一点。好，我们现在赶快在那边，就是事发的地点，先做一个实验好了，看看这边的朋友，你吓一跳，看这边的邻居朋友是不是真的存在在这里。曾经一场意外爆炸，使得鬼魅之说不断的纸浆工厂，究竟会在以下的灵学实验中出现何种惊人的灵动现象呢？我们现在选择的这个地点就是在我那个锅炉的前方，然后做一个感应。那裴林，请问。喂、okay. 可以吗有听到吗？喂，可以。好，OK 了哈。嗯，男女不要动就
现在培林他站的这个地方啊，就是当初事发地点，就是锅炉爆炸的时候的那个地方。然后我们都可以看到四周围其实都已经被炸得有点烂烂的。然后在我们的后方，我的后方的地方其实就是那个锅炉整个飞出来的地方。那现在那个培林站的后面就是一个很大的锅炉。你是听到你动力的声音，你那种半夜那种哭鸣的声音，而且这个地方会让我觉得不是那种外面那种闷热，是那种灼热感，然后会灼伤皮肤。我不晓得是不是化学药剂在那边以前在那边的关系，有一种很呛味道。培林 OK 吗？还好吗？培林讲到说他有那种灼热感，我们在现场的时候一直觉得身体好像是被烫到那种很灼热的感觉。一般在那种屋子里面，除非就是很热而已，可是没有别的感觉。可是这次我们在这里面有，就感觉那个灼热感是好像是被烫到的感觉。你说楼顶是不是？有一个东西，特殊的灼热感是当地亡灵意念的传导吗？漆黑厂房里的亮点会不会是传闻中的鬼火？下一段节目即将为你公开。